你好，我是石敏。前几天呢，我在我的 Facebook 看到了这一张图片。Nice， 他的出现终于让我知道我的新影片要拍什么了。没错，今天我们就是要来看小学生的恋爱聊天室，顺便给我自己科普一下恋爱这一方面的知识啊，是知识的知识，不是那个知识的知识，那种知识的方面呢，我自己会私底下看。现在的小学生是真的非常了不起，因为他们每天都在推广一些新的文明，那这些新的文明操作呢也非常的简单，就是你只需要聊天就完事了。例如说你想求婚，他们不是去选择帮你场地布置什么之类的，而是在微信给你开个群组，给你求婚。哇、wow, 里面的特点就是所有的活动呢，他们都是使用这个文字形式来进行的，非常的省时省力。就例如说他写嫁给他没有感觉，还没完事的，因为他后面还会加一个括弧撒花，哎，有没有，他瞬间就把你带入了这一个智商溃烂的低能趴，真的是一个非常伟大的发明，实际之余还有满满的仪式感，光是结婚操作就这么屌了，所以隔空怀孕对他们来说根本不是什么大问题好吗？而且我有绝对的理由相信他们隔空怀孕的孩子就是我们手机键盘里的宝宝。好了，我们直接来看第一个啦，干，万一你要是跟我吃苦怎么办？有你我就不怕吃苦，笨蛋。那如果他要你吃屎你也不怕咯？靠别，这个是火星字啊，怎么全部都是那些什么表情来的？你心里那个女孩是我吗？你心里那个男孩是我吗？你心里没点逼数吗？还是怎样？现在的小学是废除了汉语拼音这个东西吗？如果是的话，也希望校方可以顺便废除这两个废材啊。我发现一个真理，什么？你等于睡觉加吃饭加想我，猪等于睡觉加吃饭，由此可得，你等于猪加想我。也就是说，你减想我等于猪。如果你不想我，你就是猪啊！所以你的真理是在真理库里面发现的吗？还是说你的数学是体育老师教的？嗯，高，亲爱的，跟你说的是，你说我现在用我妈的手机，等会我妈出门可能要带走，我先把我们的聊天记录删了，我怕妈发现咱俩的关系。好的，老公，待会你叫我另一个微信，我奶奶的，我把号发给你。人家妈不给哦，搞这也不好集训，我还人家妈就老乖装爆出来。哎，有不同的东西啊，这个叫什么？十一岁小土豪缠上女主播，还有这种鬼东西？里面有一只熊跟猫在聊天，别考虑。太久，班里有好几个女生跟我表白了，别上班了，我养你啊！我在这家公司发展的不错，你还那么小，拿什么养我？你还怀疑我的实力啊？要不然我爸把你的公司买了，他们现在给你开多少？我让他们给你开两杯，两杯什么？两杯白开水。你就每天陪我玩，帮我写作业，傻活不用干，或者你就辞职先做我家教老师。我现在一个月能赚10多万，你爸会给一个家教出10几万？这位小土豪，你确定把这位女主播带回家的话，她是当你女朋友，而不是当你后妈吗？毕竟你只是一个小土豪，而你爸是个大土豪啊，白痴！做我的女人，我保证你做梦都能笑醒。同意的话，今年的压岁钱我可以分你一半。他真的是我在地表上见过最大方的男生，好吗？试问谁能和他一样无私献出自己的压岁钱？没有好吗？因为很少人跟他一样白痴。我靠，还没有完，还有后续。这几天别给我耍了，我男朋友好像有点不高兴。他打你了，别怕，他要是敢动你，我叫人过去打他。你好好念书吧，别一天到晚打打杀杀，大人的世界你不懂。我在学跆拳。班级里没人打得过我，你跟我，我护你。我是不确定他的跆拳道有没有学好，但我确定他的中文没有学好。这个好像是我们第一个看到的那个。等我们初中毕业就结婚好不好？当然可以，爱你么么哒。比起结婚，你初中毕业就结扎比较屌了。你知道我本来姓什么吗？姓什么？我本来姓王，但是遇见你我就幸福了。你告诉他你姓吴能，他可能会比较惊讶。那你为什么不理我？我哪里没理你？都是你不理我，你这个人，我这个人怎么？只许州官放火，不许你离开我。你们两个抱在一起和垃圾自焚就对了。小姐姐在吗？你谁呀、啊？这样吧，我就直说了，我看上你了。小弟弟你多大、啊？让姐姐有心理准备。我初一，你可以打听下我。混社会的都知道我，我长得还可以。我给你看我照片，你答应我。大哥，你是大哥惹不起，那你要不要做大哥的女人？哎、欸，他还蛮会的哦。我是不是见过你？我很开心你还能记得我。你是不是上次撞我那个？那只是为了引起你注意，好吧？这都不懂。来了，霸道总裁和温柔娇妻在学校门口相遇的情节来了，差点把我撞出内伤。这张图里面有两个小孩，这个小孩说：“宝贝老婆，我们在一起一个礼拜了，虽然你一直惹我生气，不过我还是很爱你。我这辈子只爱你一个哟，不要密我老婆，谁要是敢密我老婆，他就完蛋了。”那如果你密你老婆，你是不是会连自己都打？七天稳稳的一辈子，七天稳稳一辈子，那看来他们10天就会一起云游了。不过我觉得这个还好啊，至少都有一个星期。毕竟我看过一个 day one 就往后余生的，不过这也弄得差修。这个小孩还有下一张，下一张直接分手。对不起，现在我给不了你未来，我是个有故事的男人，真的很抱歉。希望以后还能做朋友。day one 想喝酒求安慰，看来他们还是没有办法一起云游啊。我是个要做大事业的男人，很抱歉没办法给你未来，我们还是别在一起。你父母也不
不喜欢你跟一个八九在一起。八九在我们这边来说，好像是阿贼拉阿妹。以后遇到还是可以做朋友，拜托别轻易爱上我，我是一个爱情骗子，疯的男人，抱歉，猴男中魔啊！我也看得出他是疯的男人啊，因为他从头到尾都在发个疯，爱到最后还是绝交。虽然我不甘心，也很不舍。今天你通话中多次提出绝交，我尊重你的意见，我是个女人，这一点挫折我承担得起，落泪不算什么。We're not gonna love us。我很爱我现在的男朋友，你很特别，我就喜欢你。抱歉，我这个一旦爱上了就是一辈子。你要是不答应我，明天我就去你们班里把你男朋友的作业本都扔掉，很大的威胁，真的很凶。我真的没有看过这么凶的人，所以我觉得这位女生，你真的要认真的考虑一下，接受他好吗？毕竟扔作业这回事真的不是开玩笑，严重的话还会有生命危险。OK， 我现在又无端端搞到一些什么现代小孩才懂的词语，叫什么黑话，就是用 A B C D 组成的词语，什么 T S G U。LWJCF What the fuck， 我真的不懂，这个不应该叫黑话，这个应该叫冷话。 TPQ 对不起， SSWL 笑死我了， JQSG 真情实感， JSD 在线等， LLLD 来了老弟。如果我的小孩以后用这种东西来跟我沟通的话，我他妈一定打爆他的嘴，不要这样 DDLY。 这个又是不一样了，什么名词解释啊，所以是怎样，我现在是突然间被坑去学冷话就对了。扩列，扩充好友列表，行列，加了好友却不说话。扩列这两个字我还以为他的意思是扒开肛门。一给我李娇娇，一给我李娇娇，这个梗也是有点过时，但是谁能想到娇居然是我爱你的声音倒放，是吗？那我也弄一个好了，一给我李屌屌，这个屌屌呢没有什么特别意思，也没有什么声音倒放啊，就只是纯粹屌你而已。还有聊天群组00后 CDSCGS 全网00后扩列 NSS， 好啦，看得出就是一些互相扒开对方肛门的群组。分手了，把我之前花在你身上的钱都给我，我现在没钱用了，可以算一下多少，500到600怎么样？妈的，你倒是算给我看我什么时候用那么多，吃饭的去玩的车费都花了100多，妈的吓死我，以为他写车证才100多，你竟然问我要500-600，亏你说得出口。我说的是车费都花了100多，这饭不用钱啊，你给我算一下我跟你吃过几次饭，5次吧，每次最多10块钱，30左右，你妈的，我吃过最多就10块钱，麻辣汤好像比较多，吃过2次炒饭，7块钱一份，10块钱一餐，你妈的，你去那个饭店看一下一份炒饭多少钱，还有饮料好不好。现在的小孩分手都那么有原则，值得学习好吗？接下来这个叫没有黄钻的爱情中就是一盘沙，看来又是个现代人爱情不得已的悲催故事啊。我通过了你的好友请求，现在我们可以开始聊天。 EJ BJ 是什么鬼，林思义安然一，妈的你打多一个字是会心脏病吗？你介不介意多一个 EVE 是什么冷来的，我有一了，我为什么不配呀、啊？这是我，那我就勉强让你做我的一吧，不过说好了你还在试用期。好的哥哥，你觉得我们现在是什么关系？ EVE可是我不想做你 EVE 的负三八，不是的，你听我说，我爱上你了。你的意思是 CDS 是什么意思呀？处对象，笨蛋，这都不懂，快叫老公！嘤嘤嘤，老公发语音，低能儿，晴空。我刚刚看了一下，晴空的意思是叫情侣空间啊，应该是聊天用的吧？可是要用一个叫黄钻的东西才可以开啊。可是我没有黄钻呢，那怎么办？你给人家充一个嘛？你为什么自己不充？我妈妈不给钱，我太小了。你和我处对象就是为了我的钱，怎么还有了黄钻？原来早就和别人好上了。不是的，你听我解释，在我这骗不来黄钻，又骗了别人，再见吧母狗。和你处对象是我这14年以来最大的污点，没有黄钻的爱情终究是一盘沙。紫蝶公主，网络女神苏菲是什么鬼？她家是卖卫生巾的吗？因为之前当父亲大人，管理很多公司的重要文件，文件都在我那个号上。有个董事长的儿子追我，我没答应，他们就用黑客入侵我的 QQ， 富家千金的拜洛斯。现在我也累了，也怀孕了，只想找个人安心过日子。我只想让我孩子的爹可以回到我身边，也就是你啊。完了，我们的男主上网聊个天，就无端端多了个孩子。你不信，我会在我孩子出生的时候自己去医院做个亲子鉴定，医生会证明一切。晚点找你，苏菲爱你。北北老公，你为什么还是不回我？我肚子有点疼，感觉要生了，刚怀上就要生了。我体质很差，风一吹就感冒，别人轻轻一碰我就会有淤青，所以我怀孕的时间也会比别人短啊。那你放个屁不就会拉屎？我可能今晚就要生了。当然，在我生之前，你有权利要不要这个孩子。你不想要，我可以让他流掉。你有幻想症吗？我知道的，我这辈子都不会有爱情，所有男人只会伤我的心。
就连我闺蜜她也有背叛我，所以你就来祸害我，那不叫祸害，那叫门当户对。医生说我这种体质很难怀孕，但如果遇见了真爱一定会怀上，所以我怀上了你的孩子，你要对我负责。你隔空受孕你还有理了呗？你根本不信我，我不要这个孩子，我不想让孩子一出生就没爹。在吗？我是苏菲的妹妹。你是苏菲的妹妹气度空间吗？哎呀，这个梗我不懂哎。她刚才喝了药流产了，你知道吗？你不爱她，为什么要让她怀孕？别，我根本就不认识她，她的老公是手机。你不知道怀孕让一个女孩子的伤害会有多大吗？跟手机怀确实伤害挺大的。她的父母不疼她，只想让她继承家业。她家里虽然很有钱，但是她一点都不喜欢。她想要的只不过是有人能真正爱她、关心她。她是天使转世，她身边的人都知道。靠腰，你姐是天使。那你是不是地藏王菩萨？他行了会找你的，我希望你能对他好点。我妹妹刚刚是不是跟你说了什么？没，虽然没有孩子了，但我还是很喜欢你。没有孩子也许你不会再那么烦了吧。我哭了你呢？答应我以后别再对着手机怀孕了好吗？流产掉再也怀不上了，天使一辈子只能怀孕一次。我又哭了，感情老师。北北老公，你还会为苏菲哭，说明你还是爱着苏菲的对吗？可以让苏菲给你一个完整的婚礼吗？只要你愿意，苏菲可以立马去建群，群你妈逼妈的，我到底看了什么啦？